迎今日 Yes 933双节坤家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 DJ Angie 安吉。我是 B。今天的天气局部多云， Yes， 哇哦！最低的气温25度，然后最高的气温34度，超级热的哦，所以不要穿太多。不让我脱。脱掉。多喝水。OK， 马上来关心一下我们的路况。PIE 前往大市方向的热道上，对，在 AYE 之前有个汽车抛锚了，所以大家注意安全，小心，一定要避开使用第4条通道哦，小心开车。很厉害。